是男子高中洪满山哈。那我今天其实没有准备 PowerPoint， 因为我的教法跟 PowerPoint 这一次的教法跟 PowerPoint 比较没有关系。那我就直接拿着，请大家看，课程中心发的讲义，大概从211页开始，这是我今年想要设计的教学活动。我就想说，我很感谢学科中心给我第2年来的机会。我就跟艺人开玩笑说，我这颗种子发芽的比较慢，可不可以再让我来一次，多浇一点水，我才有办法发芽。他们很不吝惜的就让我再来了。那个211页哈，我第一个想要讲的点是，我的教学时数我想要把它定成1节，因为我自己是个人很喜欢伦理的人。那去年来参加那个教案发表，当然每个人来都很希望把自己的这一篇的精华，还有深层的含义，毫不保留的交给学生。可是实际设计下去，往往就会是3节课，甚至实际操作下去是4节课，这么长的时数。所以，就跟早上来我跟花中的刘老师聊说，回去之后对他都做得很好，但是可不可以在实际教学现场拿来用？这一点可能要考虑到时数的问题。那最好用的地方是哪里？我个人的体会是补救教学啊，因为我们学校的学生我先讲一下我们学校学生的背景，就是我是高雄市男子高中，那我们学校是高雄市公立高中的最后一所。那所以学生程度可想而知啊。所以我昨天在听中文高中的老师分享的时候，他说他们的 PR 是90，然后学生程度中间稍微偏上，我就跟隔壁的林老师对看笑了一下。我说，就是 PR 值90我们可能从来没有收过 PR 值90的学生，我们是无下限的，只要你愿意补就来的那一种。所以这种情况下，那每年的补救教学大概会当掉超1/3到1/4的学生全校，就文化基本教材、国文会更多。所以每年在补救教学的时候，老师们就伤透脑筋。尤其今年，如果老师们有上，应该知道，教育部来函一个学分从3节变6节，所以会疯掉。就是如果你开轮梦。开中华文化基本教材，你当初设计是2学分，你等于就要上12节课才补得回来，然后1学分你就要上6节课的补救教学，然后暑假就会一整天6小时全部都在上文化基本教材，学生不睡死才怪。然后这种时候，请各位把学科中心的这些教案拿来用，真的没有人会睡着，而且很快就1天就过了，然后大家都过得很开心，又看漫画又做活动。然后顶多是麻烦一点，最后你要想着测验的方式，说学生我还是有考试之类的，这是我个人的一点偷懒的招数，这个还蛮好用。那实际教学现场，我就一直在思考说，既然这个东西那么好，那我们难道不能尽可能的把这些篇章介绍给孩子知道吗？那所以我后来的想法就从这里出发，那我就想。那学思达或者所谓翻转或者学共的方式，是不是有可能让这样的课程在1节课里面把一些篇章介绍给孩子？所以这是我的出发点那接下来我可能麻烦大家翻到后面，我大致介绍一下整个教案的流程。我把这5个篇章用比较白话的方式想要介绍给孩子，就是说，难道君子就不会遇到困顿吗？那篇章里面遇到困顿的情景，我把它整理在212页，大概就是这5种一个是饿肚子，一个是被人误会，一个是被言语重伤，一个是生病、死亡，一个是理想无法实现。我觉得中心大概有归类的很好，就把一般人、学生会遇到的状况。就生活上会遇到的困顿，大致罗列了相关的《论语》的条文。那
所以我当初其实如果大家有印象，5月份我是主动要求说有没有人抽到这个篇章，麻烦可不可以跟我换一下？啊，刚好没人抽到，所以我就自己去那些剩下的签表里面去抽了这一张出来。然后我就想说，我好想跟孩子讲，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你怎么办？所以我就做了这一个教案。那一开头呢，我还是习惯引入的时候会用一些动画或者是 YouTube 其实有一些还不错的影片，就像昨天老师有分享泰国的啊，你是一个平凡人啊，你每天做一点好事其实是可以怎么样的，那个大概大家都看过。那我想要用的影片是这一个，我大概只稍微看几分钟我就接下去讲。Some of you already know that it's hard. It's not easy. It's hard changing your life. That in the process of working on your dreams, you are going to incur a lot of disappointment, a lot of failure, a lot of pain, and moments when you're going to doubt yourself. And say, God, why is this happening to me? I'm just trying to take care of my children and my mother. I'm not trying to steal or rob from anybody. Why does this have to happen to me? For those of you that have experienced some hardships, don't give up on your dreams. There are rough times that are going to come, but they have not come to stay. They have come to pass. Greatness is not this wonderful, esoteric, elusive, God-like feature that only special moments will ever taste. You know, it's something that truly exists in all of us. It's very important for you to believe that you are the one. 我大概看到这边哈，其实威尔史密斯的这一部电影我还蛮建议各位当爸爸的人去看，就是林老师去看。你看了应该会跟我一样那种把塞底因为里面在讲一个单亲爸爸带着孩子，然后多么艰困的在社会上想要活下去的故事。那我很喜欢用那种影片做开头，因为我觉得那都是好多人心血的结晶，然后花了很多精神去编的。那这是引起动机的部分，我大概会把它看完，所以大概会花6、7分钟的时间。那看完之后，我大概会先丢一个问题给学生说，其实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有一个梦，因为我也曾经过那种每天就是上班，然后不知道自己为何而教的生活。然后我每天上班的路要从凤山的五甲开高速公路到南石的下交道，其实不远啊，只要6点半以前出门，15分钟内会下交道。但是我如果稍微晚一点，就完蛋了，就会大塞车。那我3年前曾经遇到瓶颈，就是我很努力想要带好一个班，那可是学生，你说他不想变好嘛，也不是啦。可是现在孩子就是说不得、打不得、骂不得，什么都不行嘛，那一定会有一些冲突。所以我曾经每次到了南石交道要下去上班的时候，我好想不要下交道就直接开到台南。我曾经过这样的生活。那所以我就会觉得，真的有时候你需要一些动力把你撑下去，因为有一些工作或者是生活是很繁琐的。所以我就想把这种心情分享给孩子，就每个人都要梦想。那我昨天有听到一段很好，我不好意思，我忘记哪一个老师讲说，其实孔子有一个梦，刚好从这里带进来。他为了那个梦，他去周游列国，饱受人家的冷嘲热讽，然后一大堆的挫折。所以刚好从这可以引入说，难道你觉得，就是孩子，你觉得孔子为了他的梦想受了那么多挫折之后，他应该要放弃他的梦想吗？我相信孩子应该会讲不要啦，
理论上因为他是孔子嘛，是知己不可而为之者嘛。那倒过来了，既然你认为孔子不该放弃他的梦想，那你如果有一个梦想，为了你的梦想，你应该也会遭遇到很多的挫折，很多啊，比如说饿肚子啊、被误会啊什么。那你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难道你要放弃你的梦想吗？因为被一两个人没有按赞，或者是被人家用 FB 发那种没头没尾的，你觉得在影射你就放弃吗？我相信这样子态度应该是 OK 的。好，所以影片完之后呢，这个讲义就是从217页开始的这个补充讲义，我的设计是，前一个礼拜五发回去给学生当回家作业。那其实我希望他们写的不多，大概就是2行，那3行是预留空间。就每一题你想办法阅读完资料之后，我相信资料补充，我自己觉得应该是 OK 的，那量是够的。然后白话翻译也附上去了，新闻简报也附上去。你把你的想法写出来，好坏不管，但是量要先出来，因为我要先求量，我才有办法去求质。那会用这样的方式跟我们学校学生特性有关。就我每次尝试遇到挫折之后，然后就去想新的改进方式。我曾经做了一个我自认为很简单的回家功课，就是我要求他们去仿写简真老师水问的一些名言佳句，因为学生要练文笔，我觉得那个还不错，我推荐给大家。那写完之后呢，那一周回家的周期，我就规定学生，因为他们会有 FB 粉丝团，就是让他们发表文章的地方，每一组大概5到6个人，然后每一周会有一个人负责上网 po 文，把这一组的仿写的名言佳句弄上去。那学生除了要写自己的句子，他还需要去看同学的句子，然后在那个句子上面呢，留一些话，比如说我觉得哪里写得很好，这让他希望学生多阅读。那为了怕学生不写，所以我规定那一周的周记，师长训话那一篇就不要修，你就把你留言的那2条还是3条，你就写在那3行里面，表示你有做这项功课。所以按照这样思维，那时候我们班48个人，社会组被硬塞，然后很多人所以我就想说，礼拜5所有人都播上去了，那礼拜5晚上应该会开始有人，因为我是粉丝团嘛，你就会看到叮咚叮咚叮咚，会有一些东西出来，1条都没有，真的1条都没有。好礼拜5回去大家累嘛，滑个手机，滑个神木，大家都累嘛。礼拜6早上起不来 ，OK。那我们又开始期待，打开 FB 的时候，应该会有几十条，甚至上百条，因为48乘以3嘛，应该有将近120条讯息，1条都没有。礼拜天早上当然还是继续睡，礼拜天下午还是没有，晚上还没有，一直到什么时候才出现？礼拜天晚上10点以后，疯狂的叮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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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有的留言都是礼拜天晚上10点。所以我那时候才真切的感受到，我们学校学生平常是不念书不写作业的，他念书写作业时间是礼拜天晚上10点以后，再加上礼拜1早上的早自习。我第一次那么真切的去感受到这一点，所以那时候我好挫折。然后我想说，这么简单的，你上网打游戏的时候随便看一下留个言，就算是糊弄我也可以啊，就不是这是真实的状况。15分钟10点，然后好，所以呢，我就设计这个这样，我就强迫你一定要写啊，你不写来，我没有办法跟你讨论啊。那老师们可以看到，其实如果要这样一条一条讨论下去，绝对讨论不完。所以我也认同徐茂伟老师跟我们讲的说，其实这些东西不可能学生对每一条都有感触，那导师其实也不会啦。那希望他们看完，所以他们有写。那实际操作的时候，中间那20几分钟的讨论，教练没有讲。其实我只是希望，我实际在上课的时候，找我最有想法的2则出来跟学生，然后做
做活动。那活动就有点类似像昨天花中刘老师做的，就拿小白板，然后一组大概3到4个人，你们开始讨论你们的成果，然后讨论完之后，每一组都要写小白板，那种东西很好用因为以前常常担心，就是我叫你们讨论，可是学生都会苟且，都会觉得我不会抽到我啊，所以这边聊天。小白板的好处就是每一组都有东西，然后所有组全部贴到黑板。我买那种30×20的小白板，你有没有东西上面一目了然，所以没有人可以偷懒，就大家就会很认真的在那边讨论，所以那个操作法我觉得还不错。那这样子去讨论完2则到3则，就2个问题到3个问题之后，最后再做一些重点的注释啊或什么的补充。我自己猜啦，因为这是真的我没有操作过，但是这样的教学流程，我去年下学期有在国文课有试过，我觉得应该是可行，在1节课里面把5则把它上完，这是我的发想。那最后我可能用实际的例子跟老师分享1则《论语》就是麻烦老师翻到221页。资料3的第2则，子贡问曰：“乡人皆好之，何如？”这一则，我说，其实我们要先被《论语》感动，我们才可以去感动学生。我想这个流程应该是合理的。我常常被《论语》感动对我来说，《论语》儒家是一种信仰。我刚在修生命教育，然后生命教育老师说，你们一定要信仰，不一定是宗教，但是要信仰。我说，那我信儒家可不可以？他说可以。去年高3下学期，我带一个导师班。那你知道，我们老师们大家都很认真，想要留学生留下来晚自习啊，留下来6日，留下来看书啊，干嘛？就知道他们回去不会看的嘛，就算是高3他还是不看。那就有一些孩子一定都会想偷懒，就说老师我们要自己去图书馆看书干嘛？那我当然是反对。好，结果。孩子就会在 FB 上面留那种没有头的文，说，别说你最懂学生啊，你以为你教10几年就很厉害吗？什么什么，就开始骂你一顿。表面上当然在同事或者学生面前要装坚强，说自己不在意，但怎么可能不在意啊？我也是个有血有肉的人。就在我很灰心丧志的时候，我去书局，就那么巧，我觉得论语就会出现，然后我就翻到这一条。子贡问曰：“乡人皆好之，何如？”我就跟他们分享这一则，就是你们在 FB 上面难免会喜欢人家点赞啊或什么。子贡，我相信一个商人的个性，他是很圆滑的，所以他会常常周记，他的同学一些柴米油盐，所以他人缘一定很好。那这样子的孩子，你说他孩子嘛也是啊，这样的人，他当然希望他尊敬的老师给他一些奖赏，所以他就等于在孔子面前自夸嘛，说老师如果有一个人，那个人当然是他自己的就同乡的人都很喜欢他，那你觉得怎么样？他当然希望孔子给他夸奖。那孔子当然也不笨，孔子就知道你在讲你自己嘛。那孔子是一才施教的人，他说不好。子贡就傻了啊。子贡说一乡之人皆好之不行啊。那他就赌气啊，他就跟孔子讲说，那不然一乡之人皆恶之类，就倒过来嘛，就是好人坏人嘛。孔子说当然也不好。好之都不行了，更何况是恶之。那子贡就会接下去问：那怎么样才会好？不如乡人之善者好之，其不善者恶之。我当下就懂了。你 FB 点你赞的人是以数量来判定你这一则留言或你的行为的好坏，而是点你的人是谁呀？你点了1万个赞，就像底下那个3个辣妹。现在孩子很喜欢点这种文就是说发这种文，就是你给我5万个赞，我就去跟谁告白，我就去全身脱光去裸奔什么？你真的觉得这些点你赞的人是希望你好吗？会觉得你有价值或什么？他们只是想看你出糗而已。那这些赞有什么意义？一点意义都没有啊！那我就看到这一则，我就想孔子在告诉我，我们人本来就应该会被一些人讨厌，被一些人喜欢。那如果今天我想要当一个人家看起来很认真负责、对孩子付出爱心的老师，
我当然会被一些想要懒惰、不想念书的孩子所讨厌啊，这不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吗？我如果被一些偷懒的、不想上进的孩子喜欢，那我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所以就原来是这样，当下我就了解了，然后我心中的那一块郁闷就放下了。所以我就很想把这种经过困顿然后解脱的过程分享我的孩子。那大概平常我 FB 会透过这样的方式就剪贴一则时下的新闻，然后透过一则《论语》，那把一些古代的文字，然后做现代的解释，然后这是我平常想要进行《论语》教学的方式。那大概这篇教案大概就是这样简单的跟在座老师分享，然后再请大家指正，谢谢。